极速战靴又捡漏了！我去，欧皇啊！不过我也捡了不少。这攻打天水宗的阵仗可真大呀！平时难遇的 BOSS 都出来了。谁说不是？真热闹啊！小江江、红衣舞娘，出来！商天子怎么来了？看这架势，他应该是在做任务。可恶，这些怪刷新太快，根本杀不过来呀，只能用那招了。谁能第一个攻进大殿，我赏他10万金币。10万金币杀进大殿，我接了。我只有9万。哥们儿，那可是商天子发布的任务，你内卷个屁呀！那我也10万。我去，你们都从哪儿冒出来的？商天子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当然，我说到做到。第一个杀进大殿的，我当场给10万，绝不食言。兄弟们杀呀！钱不钱都无所谓，我们是正道之人，怎么能容忍野鬼横行呢？冲啊！不捡白不捡，我捡，嘿嘿，我闪，我再闪，好，马上就能通关了。该死，怎么偏偏这时候把 BOSS 给触发了？啊，这70级的怪怎么打？是啊，我才刚上50级。成功击杀 BOSS 者，赏50万金。50万？我全身装备加起来也卖不了这么多啊！那还犹豫什么？拼了！重赏之下必有勇夫，故人诚不欺我。别挡我财路！冲啊！也！我去，都是顶级装备呀！快抢啊！金币转过去了，多谢帮忙。嘿嘿，商老板客气了。以后有这种活动还找我们？就是啊，我们话少效率高。前辈们好，晚辈商天子奉洛河宗掌门之令，特来拜会天水宗。原来是商副宗主，这次多谢商副宗主，若不是你组织修炼者帮助我们天水宗就有难了。多谢商副宗主救命之恩。不用客气，不过这一群老弱病残真能帮上我吗？商副宗主挽救我们一门于水火，我们感激不尽。若是有什么能帮上忙的地方，尽管开口。哦，有交互键，这下省事儿了。我宗乃控水魁首，将前都城水运至义都城不在话下。我已命大弟子随你去治理水患，此刻就在门外等候。哈，这就谈妥了。商副宗主，我已经挑选好500名内门弟子，随我一同前往治理水患。哈，没想到这天水宗办事效率还挺高。需要为天水宗弟子装备法宝，请问是否向天水宗购买500只储水葫芦，单价为1万金币？啊！1万一个，500个就是500万！什么狗策划，太黑了吧！变着法子坑钱。若不购此法宝，我们每次只能运送0.1%的水量。买，我买行了吧？怎么比我还奸商？嘿，你别说啊，这背水淹的都城啊，还真的别有一番滋味啊！是啊，没想到还挺好玩的。啊，那是什么？好像是传送门的位置。天水宗，没听说过呀。他们该不会要趁水灾攻打我们宗门吧？想打宗门，得先过我这一关。竟然不能攻击，看来不是敌对任务啊！师弟们，为救苍生，开始行动！是。哇，我还是第一次见这么多 NPC 的剧情。他们要做什么？可能是要召唤什么大 boss 吧？啊，那是商天子，他怎么来了？得赶紧通知帮主才行。这任务既能得到玩家的认可，又能日行一善。哼，这份差事还不错嘛。商兄弟，你来了前都城，怎么不提前说一声呢？
我们认识？我也在天下第一盟群里，说起来，咱们还是战友呢。让兄弟，你今天是不是来见分会的？我只是来做个小任务的，就不打搅兄弟你了。哎呀，来都来了，就去我们城里坐坐呗。久仰大名已久，这还是第一次见面呢。治水估计还得一会儿呢，不如趁此机会去看看。哈，既然钱兄如此热情，那我就叨扰了。楚夜，我这是在哪里？